北京市空气重污染应急指挥部办公室于周一晚发布空气重污染黄色预警，要求各相关单位加强施工工地扬尘控制，同时采取强制性应急措施，包括全市停止土石方、建筑拆除等施工作业，加大重点道路清扫保洁强度，并建议广大市民做好健康防护。根据北京环保监测中心预测，此轮重度污染将持续至周三夜间。今年暑假大学毕业后前往北京北漂的广州公益人士祥子，周三接受本台采访时表示，这是他首次遭遇如此严重的雾霾。你大概能见度也就100米不到吧，清晰的估计50米吧，应该是以霾为主，因为我大概走路只要走1公里左右，你会发现你的鼻孔就会滞留很多黑色的物质吧。你看我还是戴了口罩吧，觉得鼻子好像堵了一样，呼吸会很不畅的。大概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这个天气转差的呢？我是从4号发现的，到今天都没有什么改善，都是一样的。有媒体引述北京市环保监测中心表示，此次污染过程首先是因为污染扩散条件不利，与此同时，华北平原区域有较密集的秸秆焚烧火点，排放大量的污染物，与不利气象条件共同作用，造成较大范围的区域性污染。而民间环保人士崔胜周三接受本台采访时表示，中国的雾霾是持续性的，主要还是由于工业产业发展。它因为是多年的这个发展方式积累，它不可能一天两天的好，它如果好，要么就是自然界的大风啊转变，要么就是人为的政策性的强制措施，就像APEC蓝啊阅兵蓝啊可以短期保证的，但是过了这样的，为了经济的发展，它各地还要回归的正常它现在的发展的运行的轨道上，污染严重性应该是很正常的，雾霾应该是一种持续状态。中国自2012年启动空气污染检测 PM2.5 的标准，并将大气污染治理提上日程。2013年6月，中国总理李克强在国务院常务会议上批准了10项治理大气污染的措施，计划要在2017年底前使京津冀地区的 PM2.5 浓度下降 25%， 其中北京市系颗粒物年均浓度要控制在60微克立方米左右。不过崔胜认为，治理大气污染与目前中国的产业结构经济发展是相矛盾的。这个治理过程，你能源结构没有改，你怎么会改变？现在你房地产会使用的钢铁、水泥这些大量的工业都存在那里，它没有变，你怎么会好呢？即使你很强大，真正做了，我们可以有权力监督政府，用依法治国了，有一的5年到10年以上。何况现在人民的监督有限，是吧？信息公开有限，是吧？执法力度有限，地方考核官员又是危机地位。自由亚洲电台特约记者杨帆采访报道。